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诚意宠粉争议，是作秀还是真心？在被提问关于粉丝对他的重要性时，诚意微微低头，经过片刻的沉思，他的眼中流露出温柔的光辉，轻声说道：果果们对我而言是一种精神支柱，让我充满动力去努力奋斗。果果们始终给予我支持与包容，还不忘叮嘱我要好好照顾自己，这种关心让我倍感温暖。看着果果们对我的呵护，我愈发想在演艺道路上竭尽全力，不辜负他们的期望。诚意坦诚的话语如同投石入水，在每位果果的心湖中激起阵阵涟漪。原来他是如此珍视我们日常的关怀与支持，他理解我们的爱，并通过自己的实际行动来回馈这份深情。为了不让我们失望，诚意全心全意投入到拍戏之中。在片场，他常常一待就是整整一天，认真打磨每一个动作和每一句台词，就像一个不知疲倦的追梦人。他用一部部精彩的作品回报我们对他的喜爱。诚意对我们的关心体现在生活的点滴中。每次我们去探班，只要条件允许，他都会贴心地请我们喝奶茶，手捧那杯温热的奶茶，仿佛能感受到他无尽的关爱和关怀。在他的生日那天，我们怀着满心欢喜为他庆祝，而他却始终担心我们的举动可能会对附近村民造成影响，生怕我们的欢声笑语打扰到他们。对此，他并没有责备，而是默默替我们向村民送去礼物道歉。这份善良与担当，让我们心中既感动又心疼。在网络的世界中，我们时常为了维护他而与他人发生争执。每当此时，诚意总是毫不犹豫地站出来，犹如英勇的骑士，护在我们身后。他用自己的力量为我们抵挡外界的攻击，让我们在充满恶意的网络环境中感受到无比的安全感。诚意总是亲切地自称哥哥，而他确实像一位大家长，默默守护着我们。他说我们是他的精神支持，但在我们心中，他同样是那照亮生活的光芒。他犹如明亮而温暖的阳光，穿透生活的阴霾，照进我们的世界。每当看到他的笑容，生活仿佛充满了希望与美好，让我们成为彼此的光，和距前行的道路漫长。诚意宠粉细节曝光，原来他一直这么用心对待粉丝。诚意最近在接受采访时的一番话引发了热议。他被问到粉丝对他的意义时，微微低头思索，眼中闪烁着温柔的光芒，缓缓说道：果果们对于我来说就是一种精神上的支持，让我更有动力去做事情。这段真诚的表达如同一颗石子投入平静的湖面，激起了粉丝们心中层层涟漪。诚意的这一番话让我们明白，平日里我们微不足道的关心和支持，早已被他小心翼翼地珍藏在心底。他用行动回应着这份爱，把全部精力倾注在拍戏上。诚意在片场常常一待就是一整天，反复打磨每一个动作，每一句台词，努力不让粉丝失望，像一个不知疲倦的追梦人。每当我们去探班时，诚意总会贴心地请我们喝奶茶，捧着那杯带着温度的奶茶，仿佛能感受到他对我们满满的关怀。在他生日的时候，我们满心欢喜地为他庆祝，而他却始终把我们的行为可能带来的影响放在心上，默默替我们给村民送礼道歉。他的善良与担当让我们既心疼又感动。在网络的世界里，诚意对我们的保护也是有目共睹。每当我们因维护他而与人发生争执时，他总是毫不犹豫地站出来，像一位英勇的骑士，护在我们身后。他用自己的力量为我们抵御外界的攻击，让我们在充满恶意的网络环境中感受到满满的安全感。诚意亲切地称呼我们为果果，
而他也像一位大家长一样，默默守护着我们。他说我们是他的精神支持，但在我们心中，他又何尝不是那束照亮生活的光呢？程毅就像一道明亮而温暖的阳光，穿透了生活的阴霾，照进了我们的世界。他的笑容让我们觉得生活充满了希望与美好，让我们做彼此的光，何惧道阻且长。程毅宠粉的真心，真的不是作秀，而是发自内心的关爱与感恩。无论外界如何评价，他始终与我们同在，携手共进。去年下雨最多的那阵子，横店后山半夜突然亮起的大灯，到现在还是追星女孩们挂在嘴边的暖心故事。那天在山崖边拍夜戏的程毅肯定没想到，自己随手安排的一个举动，能让300多个粉丝记这么久。当时10几个小姑娘摸黑爬上山坡，淋着雨举着相机等了4个钟头，结果场务突然把探照灯打开，刚大家还以为要被赶走了，后来才晓得是怕他们看不清路摔下去。这种暗搓搓的关心，让我想起高中同桌的男生，嘴上说着别老跟着我，转头却偷偷帮你把漏水的伞修好了。在横店追过剧组的人都晓得，那儿的山路下完雨滑得能溜冰。前2年有个站姐拍照时候摔骨折，救护车声音响得整个剧组都停工了，这事儿当时还被网友骂上热搜。可程毅家的果果们偏偏不信邪，扛着相机就往拍摄点冲，急得正主在采访里反复念叨：“你们站远点拍行不行？”有次工作人员拿伞隔开人群，他伸手挡住，差点戳到粉丝脸上的伞尖，动作快得跟武侠片似的。这些年见过太多明星把注意安全当客套话，像他这样真把粉丝当自家妹妹护着的倒是头回见。这事儿难就难在两边都要顾着。剧组怕剧透要维持秩序，粉丝想靠近点拍独家，换成别人早闹僵了。可程毅总有办法找到平衡点。听说有次拍外景，他硬是说服场务把警戒线往后挪了20米，转头跟导演商量，让他们在安全区拍几张吧，我补个妆的功夫足够了。这操作让我想起老家会劝架的二舅，总能哄得吵架的邻居握手言和。本来该是保安追着粉丝跑的画面，到他这儿倒成了大家互相体谅。他这些年的故事，发现这人疼粉丝都走地下路线。8年前拍古装戏那会儿，他拿自己片酬买了几箱藿香正气水发给探班粉丝，购物小票到现在还被大粉当宝贝收着。去年冬天拍戏赶上寒流，后援会突然收到30箱暖宝宝，发货单上写的联系人姓李，谁不知道他经纪人姓张啊？这种偷偷摸摸的关心，跟我妈非要说是邻居送的腊肠一个套路。追星这场双向奔赴里，最戳人的从来不是热搜上那些大阵仗，比起包下整条街的广告牌，凌晨3点叮嘱工作人员给粉丝留条安全通道实在多了。有个果果跟我说，有次他们被保安拦着的时候，程毅突然冲人群喊：“戴蓝帽子的妹妹，往右边站点，那边石头少。”连他们自己都没注意的危险角落，他借着拍戏走位早摸清楚了。这种藏在日常习惯里的贴心，可比舞台上喊100句“我爱你们”实在。总有人说追星族疯狂，可谁年轻时候没干过傻事？我大学那会儿追演唱会，挤在人群里，鞋跟都被踩断过。现在看成一家粉丝发的探班攻略，里头标注的安全事项比旅游手册还详细，突然觉得好的偶像真能带着粉丝成长。听说他们后援会最近在搞安全拍摄培训班，连横店老导游都请来当老师，这才是追星的正确打开方式吧。最近横店出了新规定，要求上山拍图的粉丝都得系安全带，评论区都在开玩笑说这得给程毅颁个安全大使。看着这群一边斗嘴一边乖乖系安全绳的姑娘，突然想起他以前说过，他们哪里需要我保护，
明明自己什么都会。可能最好的关系就是这样，你在片场好好拍戏，我在生活里努力变好。等新剧开播的时候，咱们都能骄傲地说自己没掉队。话说回来，你们家偶像有没有过这种反向操作？我闺蜜上次去音乐节，她家爱豆居然让保安给粉丝发冰镇酸梅汤。快来评论区聊聊那些让你心里暖乎乎的追星小事，指不定哪天剧组拍暖心戏码，还得来咱们这儿找灵感呢。